好，那我们今天开始那个思想实验的第二讲啊。今天我们主要要进入的主题呢是身体与心灵的关系的问题啊。我们基本上是按照哲学的一些基本的领域啊，每个领域差不多会讲个七八讲以上的这些思想实验的课程。好，我们今天来看人的身体与心灵的关系啊。今天主要是两个重要的思想实验，一个是莱布尼茨的心灵磨坊，一个是笛卡尔的机械傻瓜。那我们知道人类他拥有身体也拥有心灵，那我们的身体的所有的活动呢啊，目前看来大家都认为可以从科学上得到解释啊。什么叫做身体，什么是身体的运动啊，他们可能都是各种电化学或者生物力学的反应而已。可是我们的心灵活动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么人类的这种思想观念也可以通过物理的方式进行解释吗？所以这也是接下来这几讲我们会讨论的啊，哲学的一个基本的主题，就是心灵和身体的关系问题。那在哲学上呢，认为心灵才是唯一的现实的观点叫做唯心主义，相反认为物质是唯一的真实的观点叫做唯物主义。那么在这两者之间，认为心灵和物质它都是现实的观点叫做二元论。那这些理论呢，它们广泛的涉及伦理学、语言学、心理学、通灵学、认知科学和人工智能等等领域啊。这些领域到今天越来越热门，都在探讨人的心灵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么不管是把心灵视为物质体还是非物质体，但是迄今为止没有任何一种理论能够完全的解释清楚为什么人会思考，而人的思考到底是如何运作的。那我们今天呢要来看的是17世纪的两位哲学家莱布尼茨和笛卡尔的观点。莱布尼茨认为，他说思想并不是一个机械的概念啊，因为在莱布尼茨那个时代已经在开始流行一个观念叫做人是机器啊，就随着人类的这种自然科学的发展，大家认为人的身体也可以像机器一样进行解释。但是莱布尼茨会认为思想本身是不是一个机械的概念，即使这一台机器它是可以思考的，但是你的思考本身也不能以解释机械运作的方式去进行解释啊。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莱布尼茨的一个著名的思想实验叫心灵磨坊。他说假定存在这样一台机器，它的结构能够产生思想、感知、直觉以及情绪。我们现在设想一下，把这一台机器按照比例给它放大，就使得我们人啊能够走进这个机器当中，就像走进一间磨坊一样啊。我们走进这间磨坊以后，我们就能够参观它的内部，但是呢我们能够观察到的显然只是这个磨坊或者机器内部的各个部件之间通过齿轮等装置系统的相互推动，没有任何东西能够解释这个心灵磨坊和知觉和情感来自哪里。同样啊，尽管大脑并不是由钢铁、木材等做成的，但是呢大脑就类似于这样一台具有思维能力和情感体验的机器啊。即使我们你是把一个人缩小到血液细胞的程度，并且呢让人可以在大脑的内部行走，但是我们能够观察到的也仅仅是神经细胞之间的化学物质的交换，但是我们不可能形象地看到大脑正在如何地进行思考、感觉和认知啊。你不可能明白为什么这些神经元的细胞和突起之间的运动和联络就能够产生意识活动。
而与意识活动相比，现实的钟表的计时方式和现实的磨坊的磨面的过程，我们都可以从它的机械运作的机制当中有形的观察到或者可能够因果的推导出来。可是呢，大脑的思维和感知的活动它是看不见摸不着的啊。其实我们今天的那种计算机的轴向断层扫描技术和磁共振的成像技术已经足以呈现大脑运作的各种可见的神经元的表现，但是仍然无法解释心灵和意识为什么从这种神经元的运作当中就能够产生出来。所以这就是莱布尼茨的著名的心灵磨坊的思想实验。那么对于这个现象呢，有一种解释啊，这个解释叫做整体大于部分之和啊。关于整体大于部分之和，最著名的一种理论叫做凸现论啊。什么叫做凸现论？它就是指物质有一种凸现的属性，就是当一个事物的整体构成以后，这个整体就能够拥有不为它的任何部分所拥有的属性啊。这个属性是各个部分一组合它就突然产生了，这就叫做凸现论啊。比如说生命是一个凸现的属性，我们知道一个活的有机体它的基本组成部分就是我们的原子分子，它是没有生命的。但是呢，当这些各个部分以恰当的方式组合在一起相互作用，这个有机体就凸现出生命的状态。而意识是一个典型的凸现的属性，组成人的大脑的这些神经元它是无意识的，可是神经元一旦以正确的方式相互的连接，意识就突然出现了。根据凸现论，意识也就能够从神经细胞以及神经细胞之外的事物当中产生。比如说如果相关类型的计算机的芯片以正确的方式连接啊，意识和自我意识也可能从中产生。所以说这样的一种凸现论它就容纳了人工智能和外星智能的可能性啊，不仅仅是人是有意识的，可能计算机外星人也有意识。但是大家想一想，凸现论它有什么问题？莱布尼茨其实并不赞同凸现论啊，他并不认为意识是源于物质的复杂的组合。老实说，凸现论它的重大的问题就是它有神秘主义的倾向啊。为什么一个东西一组合啪的一声一下就产生新的东西呢？换言之，你仍然没有解释这个东西是怎么产生的。所以莱布尼茨认为他并不认为意识源于物质的复杂组合，他相反他是认为物质是源于意识的复杂组合。这是莱布尼茨的观点啊。莱布尼茨说构成宇宙万物的基本单位是意识的微粒或者精神的单元，他说叫做单子啊。为什么单子一定是精神性的？因为莱布尼茨指出物理的这些原子或者粒子这个概念本身是自相矛盾的啊。因为原子和粒子不管它有多小，只要它具备物理的属性它就一定会有质量，既然它有质量它就不可能是最小的，因为它在空间当中存在，它就不是不可分的，哪怕分割到粒子它也可以无限的分下去。所以今天我们知道物理学说最小的单位是粒子，但是在莱布尼茨看来这是错的，只要你认为粒子是个物质性的存在。所以莱布尼茨认为宇宙的终极单位一定是精神性的啊，他用了一个词叫做单子。单子很神奇啊，单子这个东西它是能动的不可分的没有广延和质量的独立封闭的啊，又能够独自的反映世界。那么很多人说单子与单子之间那怎么是不是无序的状态？他说不是的，因为在上帝的完美的预定之下单子之间能够达到和谐一致啊，这就是莱布尼茨的著名的前定和谐说。所以说呢，意识在莱布尼茨看来是一切事物在某种程度上都拥有的啊，不过它拥有的程度不一样。
因此我们仅仅从心理模仿的物理结构和运作，无法找到对意识的解释。意识是来源于某种不为人知的单纯的实体，叫做单子。啊，那么莱布尼茨的观点呢，既不是唯物论，也不是唯心论，也不是突现论，是什么观点？它叫做泛心论，实际上就是泛神论。啊，泛心论或者泛神论认为，所有事物都具有心灵的属性，尽管他们不一定能够有欲望、认知和意志，但是即便像石头这样的东西，它也有意识的最初的微弱的迹象。啊，心灵的属性在莱布尼茨看来，它不是突然产生的，而是宇宙当中本来和一直就存在的，甚至可以说存在就是意识。啊，十七世纪这一些唯利主义的哲学家非常的了不起，他说存在就是意识，在很大程度上今天的量子力学啊已经证明了这一点。啊，很多人甚至认为宇宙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一个心灵，巨大的意识。我们知道，尽管许多的民间信仰啊，包括印度教的思想家都持有泛心论的观点啊，但是呢，像莱布尼茨这样的泛心论，它并不是神秘主义。我刚才说了，现代物理学也有它的捍卫者啊，比如说有些物理学家就认为，量子物理学当中的粒子啊，不仅知道全部空间的势能，而且能够根据这个信息做出行动。这个粒子呢，相当于一个独立高效的情报机构的实体。啊，这并不是说这些基本粒子啊，它有心灵或者意志，但是它具有这样的一种潜能，它蕴藏着意志活动的一种潜能，所以它们是原意识的，是意识的种子。啊，这也是佛教的种子说。所以泛心论它是一种心物不二的一元论，就是心和物是从来不可分割的。那这样就把我们的话题啊，就引向了莱布尼茨和笛卡尔的区别。笛卡尔呢，他比莱布尼茨大50岁啊。笛卡尔是心身二元论的最著名的倡导者。笛卡尔认为，身体作为物质的部分是占据了空间，拥有质量、电荷、动量等等的物理性质，可以被感官感知；而心灵作为非物质的部分，不占据空间，无色、无嗅、无味，无法被任何的物理仪器所检测到。心灵的实体能够独立于身体而存在，并且与身体实现交互作用。那么为了论证心灵独立于身体而存在，笛卡尔提出了三种论证啊。第一种论证叫做可怀疑的论证，他说一切有关世界的感觉能力、理性的认识能力都是可怀疑的啊，因而都是一种幻想，只有我在怀疑这件事情本身是不可怀疑的。所以笛卡尔提出的命题叫我思故我在，就是人的思考本身是最可靠、最确定的存在，身体却随时可以消灭。所以关于这方面，笛卡尔有非常经典的一些思想实验，比如说梦境实验和邪恶精灵的实验啊。我们将会在讲认识论专题的时候会专门分析那两个思想实验。这是笛卡尔关于心灵独立于身体的第一个论证。第二个论证叫做可想象性的论证。什么叫做可想象的论证？就是离开身体，我们的灵魂还存在，这是可以想象的啊。事实上我们每个人可能都会想象我们的灵魂会出窍，会离开身体而存在。但是呢，如果离开心灵，我们的身体还可能存在，这是不可想象的，是吧？大家不可想象我们的灵魂不在的，身体马上就朽坏了，是不是？这是不可想象的。所以心灵独立于身体，当然笛卡尔的这种论证也受到一些挑战哈，就是我们真的可以想象没有身体的纯粹的那种灵的存在吗？很多人认为，当我们的眼耳鼻舌身各种感官都不存在，
让我们的想象，我们的意识，它的对象是什么？这些幽灵它是怎么感知的？啊，表面上你认为你可以想象，其实这些想象完全超越了我们的经验，所以你所谓的想象可想象性，其实可能是一种幻觉，是一种自欺欺人。啊，这是笛卡尔关于心灵独立于身体的第二重论证。第三重论证叫可分性论证，他认为心灵是不可分的，而身体是可分的，所以发生在身体上的啊，对身体是真的东西，对心灵来说完全可能是无法发生的，因此是假的。他由此得出的结论是心灵和身体不可能是同一的，对吧？但是对这样的观点呢，可分性论证是有反驳的啊，科学上有反驳。比如说一种裂脑手术，就是发生了癫痫病人，那么癫痫病人就要把他的脑的两个半球给他切开啊。我们知道连接大脑的两个半球之间有个叫脑胼胝体的一个东西，然后呢把这个东西给他切断以后，这个病人就有相互独立的两个意识领域。那么这样的一种科学手术啊，就证明心灵不可分，这个前提可能是错误的。那么此外，即使身体可分，心灵不可分是正确的，也并不意味着心灵可以脱离身体而存在啊，因为心灵完全可能是身体所具备的能力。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说话啊，我的嗓音，我说话声音又大，经常很撕裂，那么我的嗓音跟我的声带不是一回事，对不对？当我失去嗓音的时候，我并没有失去声带，但是我失去了发声的能力。我的发声的能力是不可分的，但是并不意味着我的嗓音可以脱离声带而独立存在。就像我的心灵的能力是不可分的，并不意味着我的心灵可以独立于身体而存在，是吧？所以我们的思想实验课就是不断的去训练这些哲学家，他们面对同样的问题他是怎么去论证的。这就是笛卡尔的二元论所面临的难题。他的二元论还面临一个更重要的难题，叫做交互作用的难题。什么叫做交互作用？就是心灵能够影响身体，身体能够影响心灵，这个从我们观察上好像是能够印证的。比如说当你的心灵的反应会影响到你的身体的状况，反之亦然啊。当你难堪的时候你会脸红，当你气愤的时候你会血压上升，当你恐惧的时候你会冒汗。反过来说，当一个人掐你的时候你会感到疼痛，疼痛是一种心理状态。当你吸毒的时候你会产生幻觉，当你吃美食的时候你会产生愉悦，对不对？但是这仅仅是表面的现象，没有物理属性的心灵是没有物理属性的，它怎么能够作用于具有物理属性的对象呢？你没有物理属性，你没有感觉，没有触觉，你怎么就是你没办法通过碰撞，没办法通过力量的发挥来与身体发生作用，这是笛卡尔的一个难题。所以为了解决这个理论上的难题啊，笛卡尔当时他就诉诸了在人的大脑里面有一个部位叫做松果腺，一个腺体啊，他说这个松果腺呢就能够解释身心的交互作用的问题。可是呢，这个松果腺这个玩意儿它并非人类所独有的啊，就是爬行类的动物、哺乳类的动物都有，而且今天的科学已经发现松果腺的功能主要是分泌褪黑素来抑制人的生理系统，所以松果腺并不能整合我们的感觉经验啊，好像松果腺可以充当心身交互的一个转换器的功能，笛卡尔这个看法是错误的。那么笛卡尔的心身交互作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与物理的闭合性的原则是相冲突的。什么叫做闭合性的原则？就是物理的作用不应该有非物理的原因啊，就物理的作用一定是有物理的因果关系。比如说我的身体运动，我要找物理原因，就是我的肌肉发生了收缩。那么我的肌肉为什么会收缩？
我又可以找到另外的物理原因，就是神经元的神经的冲动来解释。那么神经元的神经冲动又可以找到物理原因，就是我的大脑里面发生了某些化学物质和化学反应，以此类推。所以说你看整个这样的一种解释链条，它不需要任何非物理的原因。那么与此相对应的就是物理学的一个基本的定律，叫做什么定律？能量守恒定律，或者更准确的说叫智能守恒定律。啊，智能守恒定律就是说在一个封闭的系统当中，智能的总量是守恒的，这个智能无法像变魔术一样啊突然出现或者消失。但是按照笛卡尔的这种说法，心灵不存在于物理世界，它没有物理属性。那么心灵要影响物理世界，就一定要打破物理系统的封闭性，就引进了新的能量，或者带走了固有的智能，这是荒谬的。那么为了化解这一矛盾啊，除非我们能够认定心灵的属性和身体的属性，乃至于整个物理世界的属性本来就是一体的啊，要么心灵属性是物理属性的副现象啊，附带产生的，要么物理属性都是来源于宇宙这一整体的意识。那么就此而言，我们刚才所提到的突现论和泛性论啊更有说服力，因为突现论和泛性论他们不需要否认物质的因果闭合性的原则啊，虽然心灵属性不可还原为物理属性，但是他们都可以将心灵属性看作是物质对象所拥有的属性啊，它是一体的嘛。所以说这样的解释就不用引进什么上帝啊等等超自然的存在啊，这是笛卡尔和莱布尼茨他们的一个不同啊，就是泛性论和二元论的不同。莱布尼茨跟笛卡尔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不同啊，就是笛卡尔曾经提到过一个思想实验，叫做机械的傻瓜的思想实验。这个思想实验很简单，他说假如有一些机器的外形，你看他在17世纪就想象有一些机器的外形跟人的身体一模一样，你完全分辨不出来啊，他的行为举止看上去跟人也没有什么差别，那么我们如何测试他是不是人？说不定我对面的各位都不是人，是吧？可能你们也以为我不是人，我是机器，谁知道呢？所以笛卡尔在17世纪他所设想的这种机器复制人的这种场景啊，其实在今天的科幻小说影视当中已经有大量的表现。那么在笛卡尔看来啊，这个鉴别的标准很明确，两点。第一点，如果他是机器，他就永远不拥有灵活的针对无限种类的话题来说话的能力。而就是人是有纯会说话的，我说的说话就是人有语言的能力，这是人的特有能力。那很多人会说动物也会说话啊，是吧？动物是会说话啊，一些哺乳动物它也会一些交流，它也有社群。但是你会发现动物的语言啊，它哪怕几千万年几万年它不会扩张啊，就它的语言它不会针对无限种类的话题来扩张。人类的语言不一样啊，尤其在网络时代，我们知道你几天不上网，很多的新的语言、新的名词、新的术语，你就发现你 out 了，你落后了，对不对啊？这是人类的一个语言能力。第二点，就是这些机器永远不具备灵活的应对无限种类的情况来行动的能力啊，其实就是想象力、创造力啊，在不同的处境之下解决问题的能力啊，就是人的创新能力，它并不是说格式化、程序化、机械的设置好的啊。当然这两个标准啊，今天的认知科学已经很少有人同意这两项标准，或者很少有人认为笛卡尔的这两项标准是人工智能所不能满足的。就说人工智能说不定有一天也能够满足这两项标准啊，比如说像阿尔法狗，是吧？人工智能把围棋认为是人最复杂的一个智力运动打败了。那么阿尔法狗它的一个这种人工智能最重要的能力就是它有一种自我学习的能力，它甚至不需要人类的任何棋谱
啊，以前的计算机的学习能力是说，我们把人类几千年来的所有的棋谱全部输进去，应用大数据，它的强大的记忆能力和计算功能，它能够超过人类。但是阿尔法狗不需要人类的任何棋谱，它可以一天自己跟自己左右互搏，一天下几百万次的棋，它在学习当中、试错当中不断的去提高，这跟人类的这种儿童的学习成长的规律是一样的，对不对？所以说，语言能力和解决问题的能力啊，尽管在今天的认知科学已经认为不能为人类所垄断，但是仍然是衡量是否拥有智能的两项重要的指标。那么如何判定计算机它的思考和意识能力，我们后面专门会讲图灵测试啊，这也是最著名的一个科学思想实验啊，我们会进一步的解读。那么在这里我举这个例子啊，我是想关注笛卡尔和莱布尼茨他们的观点的差异。笛卡尔主张的是新生二元论，他又认为只有人这一独特的生物才拥有心灵，这是笛卡尔的观点啊，认为机器不拥有心灵。在笛卡尔看来，即使一台机器能够制造出世界上最完美的产品，但它仍然无法感知存在。啊，与笛卡尔相反，尽管莱布尼茨相信人的心灵不可能以机械的方式去解释，啊，你进入心灵磨坊，你也不知道心灵怎么运作。但是呢，莱布尼茨并不认为制造一台能思想的机器是不可能的。莱布尼茨说，我们也可以制造这么一台机器，就按照这个结构设计好，本来它就能思想，就是机器是可能会思考的，只不过它的思考过程我们不知道，我们没办法从机械的角度加以解释。那么极端的笛卡尔主义者，他们不仅认为机器没有心灵，而且他们认为人之外的动物都没有心灵，所以动物没有心灵，不会思考，也没有感觉啊。极端的笛卡尔主义者是认为动物是没有感觉的。那些自奉为笛卡尔信徒的人经常主张动物就像钟表啊，他们在挨打的时候会发出哭喊声，但是这个哭喊声就像我们碰到了钟表的弹簧一样发出的噪音，但是动物的身体是没有感觉的。所以他们为什么要论证这个东西啊？在那个时代，就是因为允许在科学实验当中进行动物的活体解剖，你看都要进行论证啊，我们就可以把动物的四肢钉在一个木板上，给它大卸八块，动物没有感觉吗？1982年，有一个动物保护组织的成员闯入了英国的皇家科学院，用刀把笛卡尔的油画划了个稀烂。为什么？他认为笛卡尔是现代活体解剖的罪魁祸首啊！其实在这件事情上，笛卡尔是无辜躺枪。笛卡尔这个人啊，从来没有参加过任何的活体解剖，相反他曾经养过一条宠物狗，并且非常的关心他。在给他的朋友亨利·摩尔的信中，笛卡尔曾说，尽管我确信我们无法证明动物会思考，但是也并不能证明他们不会思考，人的心灵不能进入动物的心脏。笛卡尔意识到，我们不能证明为真的东西，并不因此就自动为假的，这就是哲学上所说的要避免无知的谬误啊！我不知道的东西就是假的，或者你不知道的东西就是真的。你证明上帝存在，上帝不存在，你不知道上帝存在，所以上帝是真的，或者说你不知道上帝存在，所以上帝是假的，这样的谬误在哲学上都叫诉诸无知的谬误。所以我们无法证明动物有心灵，但并不意味着他们没有。既然我们无法知道动物是否有心灵，所以笛卡尔非常乐意将这些利益和好处偏向于动物。可见在动物保护这个问题上，其实笛卡尔他是一个谦虚有礼的不可知论者啊，他并不是主张现代活体解剖的人。好，第二讲我们就讲到这里，谢谢。